当年的舒淇到底有多爱黎明，从这一点就可以看得出来。很多人说分手了还可以做朋友，但是事实上确实能够真的成为朋友的却少之又少，曾经是相爱的恋人怎么会愿意成为朋友关系呢？我相信80年代到现在的人已经知道黎明，黎明是四位天王的代表，年轻时有很多女孩子追求他，所以有很多流言蜚语，而且都是著名的女演员。在娱乐圈，黎明是一个名人，黎明和舒淇之间的流言蜚语无疑是最受欢迎的。而舒淇也在2016年走进了结婚礼堂，简单到极致的婚礼安慰了她几年的漂泊，终于到达了港湾。不过回首黎明和舒淇的爱，这对舒淇来说是件痛苦的事。那一年黎明是超级巨星，万千粉丝疯狂，无数女人喜欢住他。当然当时年少轻狂的黎明也是一个多情王子，所以当初关于他的绯闻也是超级多。但是黎明当初的正牌女友还是舒淇，但两者之间总有一堵墙，最后舒淇受不了了，提出了分手，结束7年的爱情，这就像一个不能说的秘密。分手后的一天，突然间有一家香港小报黎明为情自杀，官方解释是黎明服食安眠药后饮酒致脑部缺氧，不是自杀。不过后来看住舒淇和冯德伦走进婚姻的殿堂，想必黎明也放下心了。不能说冯德伦就比黎明更好，但至少他愿意给舒淇一个稳妥的幸福，这就够了。结语：人生最大的幸福就是看到自己在乎的那个人可以幸福。